保证价位，好价格，互你笑眯眯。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穿上红围裙，与农委会主委陈其仲、立委邱意莹联手，化身电视购物推销员，介绍大树玉荷包好滋味。台湾玉荷包出口向来以日本市场为最大宗，不过近年总外销量从2017年的155.8公吨，2018年成长到305.5公吨，到了去年因为气候影响收成，导致台湾荔枝外销锐减66%，只剩103.4公吨，加上大陆越南价格竞争，今年恐怕也不乐观。不少农民干脆改种凤梨，想卖往中国大陆，无奈今年碰上新冠肺炎，再度面临滞销危机。不仅如此，包括莲雾、芭乐、香蕉、火龙果等农产品，还面临 ECFA 可能被终止，届时殃及的不止农业、石化、机械、车辆零组件，势必无一幸免。现在中国已经有很大压力，要叫做稳外资，要叫做吸引外资，要叫做留外资的情况下，那你还要把这个去把这个 ECFA 切断，那它其实对这整个大形势只是增加压力，它没有改善什么。而且呢，这切断之后，对台湾，特别是对小英政府来说，说不定又捡到枪。熟悉经贸事务的专家认为 ，ECFA 只占台湾外销5%，每年约省下10亿美元关税。假设真的终止，实质冲击有限，但对两岸交流的象征意义才是问题关键。两岸现在在政治上，在政府对政府之间，几乎已经没有对话跟互动了。好，那如果也把这个 ECFA 在经贸上一个经贸的这种体制性互动的这个线把它切断了，那我觉得两岸恐怕会真的是进到下一个阶段，更难对话。历经疫情干扰，中国大陆两会终于召开，对两岸关系的发言成为外界焦点。学者观察，纵使大陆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全国人大政府工作报告中对9·2共识或1国2制只字未提，但这不代表一中原则会有任何改变。中国大陆内部民族主义高涨，一中反独，跟台湾内部民主政治的民主抗中的这个议题，这4个因素都制约了两岸关系在短期内几乎不大可能找到什么新共识，让和平发展的格局不至于误判，不至于意外，不至于双方敌意螺旋，而最后走向一个双方都不乐见的格局。学者剖析，受制于中美对抗格局以及香港国安法余波荡漾，缺乏沟通管道的两岸关系，未来不会变好，只会更糟。在520演说中抛出修宪议题的总统蔡英文，如何进行组织改造，又要避免横生枝节，考验政府智慧。那修宪议题如果只是涉及到有关于像公民权利、投票年龄的下降，那这个问题虽然增加两岸关系的不安，但是不至于到达两岸关系的一些决裂。但是如果所谓的修宪议题涉及到两岸关系的定位，那当然这某种程度来讲，这是两岸关系一个所谓未爆弹。大陆近期对西方国家态度强硬，全国人大会议更直接通过香港版国安法，被视为是对台湾杀鸡儆猴。渐行渐远的两岸关系，只能且战且走，如履薄冰。TVBS 新闻罗世鹏、戴元丽台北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